我相信这个女孩子自己都觉得丢脸。我从来没有看到一个这样，哎呦，刚才讲用配嘴暖。18号开直播，馆长陈志汉点名炮轰的是被他用来当直播背景的这一名白衣女生。她在716当天在凯道上举出柯文哲歧视女性10大言论，拿个牌子这样遮遮掩掩，头低低这样，哎呦，好像做了什么坏事。你真的歧视吗？女子罗列柯文哲曾说过的歧视女性言论，包括陈以真漂亮应该坐柜台，30岁以上的未婚女性像残障车位。馆长还质疑这算歧视吗？聊天室网友也跟着一起骂职业学生丢脸等字眼，集体公审这名女生。讲了一句那个其他人觉得不对的话，然后那个比较有名声的人去指责他。台湾言论自由还是言论自由吗？是我觉得网友那样子蛮有一点，因为就是他们要肉搜他。凯道集会容不下其他声音，事后还要公审霸凌。白衣女生阿南接受网络媒体访问时强调，她只是拿一张 A4 纸是要怎么闹场，不希望有任何一个女性再被这些言论羞辱。网络上的人身攻击，我觉得非常的不应该。像他这样子欺善怕恶、嫌贫爱富的人，竟然也可以打着公平正义的名号出来举办游行。批柯厌女就要被馆长公审，柯文哲近日的言论也影响到女性支持度。最新民调就显示，柯文哲在30到39岁女性支持度从5成跌到3成9，重挫11.6%。大家一定都会有一些理性跟感性之间的波动，但是我还是希望说大家是可以来理性的讨论的。柯文哲子弟兵黄静莹尴尬呼吁挺柯要理性，上万人的凯道集会男女比例悬殊，白衣女举牌不止个人意见，民调给了更直接的答案。三立新闻刘安静、周凯台北报道。